Hello Sky， 今天我们三剑客呢要来挑战全明星运动会。哦哦哦！曾经玩过的美式躲避球。不过我今天约了奎金。但是他没空。等一下，还有两位来宾还没介绍。妹子吗？有妹子。那我们欢迎今天的两位特别来宾，台主纪兆涵，还有我们今天的颜值担当许。我许。好，那既然我们队友都到齐了呢，教练，我们准备好要来进行比赛了。好的，首先非常欢迎大家，但是在比赛之前不要着急，一定要准备三个关卡给大家。第一步，等下会先让大家体验一下美式躲避球的枪林弹，所以等一下我们会有一个天堂物理馆，有我们的助教分别攻击，那你要负责就是闪。第二关我们要进行的是机动躲避球，等下我会派出六位助教来跟各位那个 PK 切磋一下。那如果两关都破了，最后一关由我来会会大家。六个打我一个，六打一哦，是六打一，不是一打六，对不对？我接到两球哎，很强哎！来，大家各位，开！我觉得他们都超努力的。不能，你们这怎么可以同时丢？不是，这个丢太慢了。比想象中还快。哎，对。想象中的难啊，真的好快哦。不愧是我们颜值担当，你没有看到他刚的动作吗？很惬意。哇哦！哎塞！很累啊！啊，我脚有受伤啊！哦，各位。
哦，拿个球就觉得好歹。我们看一下，谁是我们第一关的躲避之王？躲避之王，许两颗，最多的是麦斯十颗，中十颗，完全中十颗。哎，真的不要想要去接他们的球，接不到。对对对。每次躲避球跟一般我们玩的躲避球很不一样，比赛以六颗球进行，开赛前在球场中线摆六颗球，哨声响起，两边人马会向前冲去拿取场中央属于自己球队的三颗躲避球。大家一定在想，快点捞球是不是就可以直接丢对方，毕竟同一时间会有几位球员很靠中央。但其实每次躲避球有个规则，就是拿完球后一定要推至启动线后才能进行攻击。虽然拿到球不能马上攻击，但如果你不后退的话，等对方推至启动线后，你还是会被攻击的哦。听完这个规则，聪明的大家是不是马上想到两种快速进攻的策略呢？一，拿到球快速推至启动线后直接攻击对手。二，拿到球后直接传给启动线后的队友，由他们马上进攻。另外还有一个很不一样的规则，就是每次躲避球的外场球员是不能对场内球员进行攻击的，所以赛场上很单纯的分为两派人马，场外跟场内都是自己人，场外球员负责捡球，将球递给场内的队员。出局的方式就是大家熟悉的球击中对手后落地就算出局，那球击中对手后被对方的队友接住呢不算出局，弹到另一位队友身上再落地就算两人出局。那如果接住对手的球，你可以选择救一位队友进场内，还可以让攻击方对手出局，一口气拉大差距。哦，对了，每次躲避球的球是可以用来当作防御的工具哦，所以你可以拿着球击落对手的球。来，本局特别条款哦，所有盖一队的成员可以过中线，直到启动线攻击。第二个条款，助教队 no blocking 不能挡球。All right， 双方球员后脚踩线各救各位。Left side ready， right side ready。Thank you.
差一点踩线喽，踩线要出局的，差一点，差一点。来，人多攻击。你还有人在后面扰乱他们？别别别！别别别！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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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中。来，机障头部出局。来，最后一颗球一打一，人球多攻击，一打一。来闪过来踩线太结束了 OK 了 OK 了太棒了太棒了队长太强了好强好强会不会其实我们还有一个人会干掉好几次一样的所以这个就是一个技巧就是他其实最强的我们通常会想办法拉留到最后炮灰先把他冲出去送死，也是一个。不是他谁第一个？谁第一个？真的很伤人，他太伤人了。第一个就被挑。不是，我都还没看到球，我就中标了。如果前面两场他们丢的力度大概是六七分的话，这个看起来应该有十二分。哇，滑球哎！哇！Right side ready, left side ready. 球多，球多攻击。人多，四颗球。台柱，台柱上了。1, 2, 3 Ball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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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出局来四颗球出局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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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哇！哎，他的假动作很多哎。哇哇！恭喜我们 AD 教练拿下首胜。Flashback。
尽全力才可以把它处理掉。好，那，干嘛？怎么了？我说你们这男生真的是很无聊，这人家的躲避球，对不对？你再来塞这个，团长要生气哦。他们这样不正经是可以的，可以。好，今天呢非常感谢我们中华民国美式躲避球协会来促成今天这一场活动，一场算是友谊交流赛。而且我觉得美式躲避球，它跟我以前打的躲避球完全不一样。今天是我第一次摸到美式躲避球，它是软，它摸起来是感觉是海绵，像泡棉球，像泡棉球，不像我们以前躲避球那么痛，跟篮球一样。有时候躲避球不见，我们还拿篮球来当躲避球打，对不对？对不对？好像有。然后你在旁边吹纸笛。感谢大家今天来体验美式躲避球。那如果大家对美式躲避球有兴趣的话，欢迎在 IG 或是 Google 搜索中华民国美式躲避球协会，就可以找到我们约在台北或是全台各地的中心办。Nice。好了，如果大家有任何问题都会在影片下方留言给我。我是建仁盖业，谢谢中华民国美式躲避球协会团长 AD， 谢谢徐台柱、纪大涵、Miles、波波、廖师，我们下次见，拜拜。拜拜。